一命二运三风水，您终于来了，欢迎订阅一禅一物，愿我们一起成为更好的人。冰箱可谓是每个家庭中都必不可少的家用电器，家家户户都会把食物放在冰箱里面存放。但是谁能联想到普通的冰箱摆放也能和财运有关呢？首先，冰箱是家庭中用来储藏食物的地方，是聚财之所，是为家中风水的财库，所以冰箱应该放置在家中的基位。其次，在五行中，冰箱等电器都是金属性，金旺则财旺，所以对五行喜金或者五行缺金的朋友来说，在客厅之中摆放一个大容量的冰箱，对财运是有的很大的帮助的。今天就与大家分享一下冰箱上放什么更招财。一、冰箱上放铜钱草招财。铜钱草寓意着团圆和好运，很多家庭都会养铜钱草。铜钱草叶片小巧玲珑，叶片翠绿鲜亮，像铜钱一般，水培或者土培都可以。其风水寓意非常吉祥，寓意着团团圆圆。铜钱草养在家中，不只看起来绿意盎然，还预示着财源广进，而且摆在冰箱上可以吸收冰箱的辐射，起到维护家庭成员的身体健康和磁场平衡。二、冰箱上放貔貅摆件招财。貔貅原本就是很多懂风水人士家里必摆的物件，因为貔貅能辟邪镇宅。貔貅又名辟邪、天禄，为五大瑞兽之首。它是中国古代神话中的一种神兽，能吞万物而不泄，因而有着那四方之财的寓意，也有着驱邪作用。将其摆在冰箱上，可以俯瞰整个风水格局，辟邪招财。所以由古至今，不论是民间还是风水学中，貔貅都是最灵验的招财神兽，能够招财守财，镇宅化煞保平安，化小人招贵人。三、冰箱上放金蝉招财。传说金蝉是妖精，后来改邪归正，口吐金钱救济百姓。从那以后，金蝉就是财富的象征了。人们在雕刻金蝉摆件的时候，喜欢在金蝉的嘴上雕上一块铜钱，有吐钱的意思，也是非常适合摆放在冰箱上，为住户招财内福。但是金蝉摆放中需要注意的，需要将金蝉的嘴巴朝室内，才可让家庭财运源源不停。如果金蝉嘴巴朝室外摆放，则反而会将家中的财运送出，有破财之虞。四、冰箱上放发财树招财。发财树首先名字就非常符合招财的意象，而且符合我中国人讨口彩的喜好，它寓意也是非常吉利的。发财树在风水里有着招财旺运的意思，能为家里带来财气和福气，所以发财树非常适合摆在冰箱上，而且观赏性强。五、冰箱上放富贵竹招财。富贵竹又被称为开运竹、万年竹，其叶片翠绿，有着吉祥的名字，生命力非常的顽强，水培和盆栽都可以。富贵蕴含着吉祥如意、巨富发财的美好寓意。将其摆在冰箱上，可以平衡人体磁场，在家中养一盆，它好看又招财，而且还能提高空气质量，是非常棒的绿植花卉首选。六、冰箱上放黑曜石招财。黑曜石自古以来就是制造佛珠、佛像、护身符等风水摆件的首选，它能吸纳一切负性能量，所以也被誉为黑金刚武士，可辟邪转运。另外，招财黑曜石通常选择葫芦形制的黑曜石摆件，取其谐音福禄，寓意福气满满、高官厚禄，加上其通体精雕的观音法相和心经，是非常适合摆在冰箱上。七、冰箱上放水晶招财。水晶同样是风水学中非经常见的吉祥物之一，寓意吉祥。而水晶是分为天然水晶和人造水晶，其中天然水晶的作用更强，效果更佳。如有条件，尽量使用天然水晶，将其摆在冰箱上，还可起到一定的化病消灾效果。八、冰箱上放鸿运当头。鸿运当头指的就是凤梨花，鸿运当头的花朵在顶部绽放，花色红艳，包含着喜庆的气息。如果养在家里，可以增加空气湿度，增加空气含氧量，消除疲劳，还有神经紧张。当你看到鸿运当头，
可以让身心愉悦放松，而且还可以带来好运，是非常好的绿植，并且如果摆在冰箱上，可以吸收冰箱上排出的废气，能够保证室内的气流畅通。9. 冰箱之上放置与宅主八字五行相合之物，也可兴旺家宅财运。八字五行属金之人，适宜摆放5帝钱于冰箱之上，可兴旺家宅正财运。八字五行属水之人，适宜摆放风水球于冰箱之上。八字五行属火之人，适宜摆放太阳花卉于冰箱之上。八字五行属土之人，适宜摆放陶瓷瓶于冰箱之上。八字五行属木之人，适宜挂置风水葫芦于冰箱之上。冰箱的摆放禁忌。1. 冰箱摆放风水禁忌，要规避晦气。业主冰箱对灶台之时，就会出现风水晦气。灶台是属火的，而冰箱是属金，其是五行相克的征兆，而灶台发出的是热气，冰箱打开之时放了凉气，其具有冷热相激的特点，对女主人肠胃健康会出现影响，此还可能引起家人争论。但冰箱放于厨房之内，就可以减低厨房具有的火性了，可以下降火灾出现的可能，进而冰箱于厨房之内，最好离炉灶远一点。2. 冰箱摆放风水禁忌要点。在冰箱摆放之时，要注意此几种风水，否则就会出现败财伤身的厄运。冰箱不可以正对炉火，此会出现家中女人身体多病的状况，还有就是出现夫妻争论、敌对现象。此种状况的时候，冰箱就要离开炉火，此就大大下降影响了。还有就是冰箱不可以对着电磁炉、微波炉等电器，其会带来争论、破财的征兆。为了避免出现此种状况，就要把电磁炉、微波炉进行分别摆放。3. 使冰箱不可以正对业主大门，此是一犯小人之错，和人共处之时，可能因为很简单之事出现误解、敌对现象。此种状况就要移开冰箱，敞开方位，也可以放下门帘。还有就是冰箱很不适宜对着厕所方向，此就可能出现家人疾病、开刀及血光之灾等事情。此种状况就要移开冰箱，敞开冰箱具有的方位，也可以放下门帘。4. 冰箱也不可以正对房间之门，此会让业主不好共处，也会常常出现争执。此种状况也要移动冰箱，放下门帘。还有就是冰箱也不可以正对神桌，此会影响业主学业。而且冰箱也不可正对水族箱，此就会出现破财厄运。此状况就要移开冰箱，敞开此处的方位，移出水族箱也可以。而冰箱也不宜放在房间之中，此会造成房间人性偏激，出现财气不顺的现象。而冰箱不可以安在客厅之中，此会让全家人感情出现冷淡、运势不佳、财气不顺的现象。之上就是冰箱摆放风水禁忌，业主在生活中必须注意一下，这样才可以趋利避害，让业主的运势旺盛，事业财运发达。以下还有一些与冰箱相关的风水禁忌。1. 冰箱上即放电器。家用电器都是有磁场的，冰箱本身就会有磁场，如果我们冰箱上面放小家电的话，两种磁场相互重合，相互排斥影响，那么这可就是大麻烦了。这不仅会影响家中财运，更是会对家人的健康造成极大的威胁。2. 冰箱上即放鱼缸。还有人随手把鱼缸养殖在冰箱上方，其实这是不好的，因为冰箱散热的原理是在上方的位置，而摆放上东西了就不方便冰箱的散热，这样就不利于冰箱上方的空气流动，会形成一个不好的气场。3. 冰箱切忌勿对神台。冰箱一定不能正对着神台，因为冰箱对着神台是对神台有着不尊重的意思，这样会容易影响到我们家中小孩的学业和大人的事业。4. 不要在冰箱上放尘布。事实上，在家中很多东西摆放在固定的位置，久而久之就会蒙上灰尘。因此，为了让冰箱顶部不蒙尘，有人在冰箱上面铺上一条防尘布，
虽然这个做法可以有效地防尘，但是同时也会影响到冰箱的散热效率。因为防尘布的覆盖让冰箱的运作效率减慢，增加了运作负担，长久下来不仅耗电，还会缩短冰箱的使用寿命。从风水的角度来看，将防尘布放在冰箱上会让夫妻间产生口角，影响家庭的和睦关系，家庭的财运也因此受到影响。所以为了延长冰箱的寿命和为了家庭的和气，还是不要在冰箱顶部当防尘布是好。5. 冰箱堆积食品过期不清。堆积了过期的食品或已经放了很长时间都不清理的话，这些不仅对健康不好，而且以风水角度来讲，还会导致工作容易出差错，会影响到事业运势。6. 冰箱上不适合放假花。很多人为了提升室内的美观性，会在家里放一些花，真花几天就会枯萎，因此很多家庭会摆放假花。但是从风水的角度来看，冰箱上千万不要摆放假花。冰箱本身的辐射较强，会影响家中的气场，如果在冰箱上摆放假花，室内就没有生机勃勃的感觉，时间久了会变得死气沉沉，不仅影响家里的运势，居住者的财运也会受损。因此冰箱的风水也是要注意的，不能够什么都乱放，如果家里冰箱上放的这些东西，一定要赶紧拿下来，及时清理，不然短时间之内会有霉运。千万不要让冰箱坏了家运。